直播的武林风特别节目啊，同时要告诉大家，是下周六的这个时间，我们将为您现场直播武林风第二届中日对抗赛。同时在这场比赛之后，我们将看到大家已经久违的2005年武林风中华民间共同第一人黄河清为我们带来的精彩比赛。开始双方第二届比赛，这好看呐、啊！第二局双方都拳腿相加了，第一局光凭拳不出腿，看到第二局一样了，用腿撤拽，封住再出拳。李英的这种打法呀，很容易把对手节奏打乱了。嗯啊，所以说跟李英对阵的这个定力要很强啊。今天这个山东选手这个。赵小敏，哎，你看一直在出拳，我今天就是给你拼上肢力量，看谁拳重，谁拳狠。上啊，别跑了，打拳。教练说上啊，别跑啊。对，上。看来当时你的拳还挺重的。哎，李英这回打得不错啊，张敏是很稳健。你看张明也是个经验很丰富的运动员，对，这腿踢得很响，对对。就第二局双方都有战术变化，尤其是红方选手，哎，吉林的李英战术变化比较大一点，他就利用腿封住之后再出拳，而今天这个蓝方张明，我就得拼他。明显双方在上肢上来对比，蓝方选手山东队的张勇上肢上非常好，拳法好，拳法啊，山东队一个特点就是拳法很好，嗯啊，但是这个吉林选手是顽强啊，你倒计时还有12秒，倒计时了。一号裁判25-19，二号裁判24-18，三号裁判25-19，比赛结果，红方胜，方胜。